对不住，不顾你病。诸位，恁敢是伫咧找我刘和山？我已经人也到位啊，大概这个所在，敢袂搁再大炸药才对。刘和山，亲兄弟，大下炸药要将你炸死，并不是我的意思。我知影不是你，是小龙。唔是我，是左口的意思啊。就做口一个卑鄙小人的人，是毋是该杀？也若是恁，我无想要听。诸位，甲我刘和山结仇的人，想要报仇尽管出手。好咧，若要我用迄种卑鄙的手段，就怪就我劫下无良情。怎么安尼？后摆一定会遭受伊的暗算。一个人若是应该死的时阵，就一定会死。伊若想要走，也无法度闪避。若是不应该死啊，有人要互伊死，伊敢若偏偏袂死。你讲这我听无啦？你是讲你家己？还是咧讲伊？我甲因也是人，拢总共款。你对因遐尔忍让，尤其是迄个花灵风，我煞毋知影，你是为着因迄个小妹花玉文对无？你是伊的仇人，恁两个根本就无法度有结果，是安怎你定定都要为花玉文设想？你干嘛要为我设想？因
嫂，医生，你去倒位？我嘛唔知影，只是我知影，这嘛是我爱离开的时阵。医生，你袂晓走的。你要留我踮咧遮？是，我要照顾你啊。你要照顾我？是，我要照顾你一世人。好啥？你要照我？你愿意？你愿意做寡妇，做个后生的无价，随时都会做寡妇。因为你是一个杀手，随时拢有仇人来报仇。爱是无顾一切，就亲像你为着发玉文，你也肯为伊死。那安尼，我也当甲你同款，为你死啊！做一个寡妇，也是六家的寡妇，也是你后生的某囝。哎呀，老爷，伊要哪会答应？也毋过，伊是一个重视欺人的人，伊讲一个月后就要来娶亲，只等的人就做伊走啊！赶紧想一个办法，通我救小姐。我要哪有啥物办法啊？这人实在太无法无天了。这三年转眼，我上遐老弟，少年用阮遐恶毒，伫咧强势欺人。对，和尚一定该歹死。老爷，人伊是官家的子弟，也刘和尚要哪会咧甲伊为敌的？老爷甲小姐，恁千万唔通有这款的想法。老爷，好消息，好消息！惊啥吼？传来警报，阮姑爷刘家山已经高中了呢。是，高中。为国。
讲阿兄伊？较紧，较紧。等，我转进去。嘿，张元良，我是张元良，伊阿兄的徒弟呢。张元良嘛是我的朋友，啥物我咧袂用咧入去。袂使这个。嘿啊，人我做求师转的呢，是奥健米的未婚妻，阮是要来甲恭喜的啊，哪会袂用入去？行。不准，不准！那就歹。还你吧，你看，吼，阮朋友咧出声，你有看无？哎，先生，叫张元亚啦，票都丢哦，煞要去。嘿嘿嘿嘿，张元亚，恭喜哦，恭喜你拼顶有名。你是你讲啥啦？人爱讲榜上有名，第一名啦。哎哟，迄根本就是斗伫咧拼，啊！我讲安尼毋是共款。恁两位，你敢知阮阿兄去倒位？好，阮师傅哦，阮师傅伊都知影你已经高中啊咧，伊即几工仔伊会转来。敢无伫个？嘿啊！我想着啊，昨哦，我有看到迄个布姑娘斗阵哦，伊吼，计算是。客嫂，恭喜你金榜题名，五兄的心愿也已经完成。咱兄弟必须要分手的时阵，你免为着有兄弟的挂念，尽管创造着你光明前途。有兄走啊，好散。哎呀，这是为什么？对，为着你，为着我。恁大哥，就是为着你才来离开你。我讲你，我袂明白你讲意思。会使。如今你是东阿东，会将原野，可能有一个杀手的大兄。恁兄弟也是无共的运命。伊都拼只为顾虑你的名声。阮阿兄栽培啊，我读书，当我金榜题名啊是。阿兄已经连啊，离我离去，我早将我心袂阿眠。客衫，好衫一切，拢是为你做，是天下最伟大的大哥。我宁愿将冤啊，无爱做，无爱功名啊，我袂爱的大哥的。客嫂，你愿意辜负恁大哥一片的苦心？我可能，我袂用无阮阿兄。有，你有大哥，只是无踮咧你的身躯边而已。我相信你大哥即马伫咧龙华市的所在，为着你的高中，欢喜甲流目屎。
花姑娘，你敢知阮阿兄这伫倒位？我真是毋知影，我若知影，我会甲你讲。其实，你若想要报答恁大哥的恩情，就是爱做一个好官，效忠皇上，爱惜你，大公无私，为国家为百姓尽力，你知影？我知影。你什么时阵来？连我什么时阵入来，你就毋知？K 三，你高中会议已经几啊天啊？是安怎？你拢无爱去阮厝？阮阿爹伊想要甲你道喜，就拢无机会。我未前登门拜谢，麻烦你代替我，甲伯父道歉者。K 三，你是安怎一个人静静伫咧遮咧？我要等待阮阿兄倒转来。听讲，何三兄是因为你高中，伊才离开你。既然若是安尼，伊是袂阁倒转来。K 三，我有一件真要紧的代志要甲你讲。有一个叫做杜夏强的人，可惜因老爸是朝廷的大官，因硬要娶我为妻。伯父答应伊无？无，阿爹伊毋是即种人。如今你高中倒转来，阿爹讲，若会当互咱早日成婚，杜夏强伊就无可奈何。阮阿兄离我离去，我哪有心情甲你成婚呢？袂用的成婚，婚姻的代志毋是咧讲算数，要来讲成婚就成婚。哈哈哈哈哈！岳父大人啊，互你袂用的做主的啦，是我要甲恁查囝成婚的呢，应该由我做主啊！你是咪要欺人太甚啊你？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！我杜夏强讲安尼就是安尼，任何人拢袂用结我。我讲明仔载成婚，就是明仔载成婚。袂用的，伫遐要记着阮阿兄以前，我袂用去擅自甲你成婚。既然你敢安尼爱坚持，我还有啥物话通讲？水春，请你原谅我。我要爱你即摆去阮厝，去恁厝？我要互你见一个人，见啥？你的老母。我的母亲已经……伊投河自尽，是阮阿爹救的，伊一直住在阮厝。小姐，小姐，代志毋好安尼。关键是发生啥物代志是？迄个杜小强吼，过来逼老爷，讲明仔载要甲你相亲。